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瞭望，我是郭崇伦。西班牙加泰隆尼亚日前通过独立公投，自治政府主席普伊格蒙特10号与地方领导人正式签署宣言，象征他们已经取得了民意授权，依法会在48小时之后将正式独立。但是在此之前，他也同时在自治议会上宣布要暂缓独立生效，将用未来几周的时间跟中央政府来协调，试图缓解目前的僵局。请看我们的报道。在全球媒体关注之下，西班牙加泰隆尼亚自治区主席普伊格蒙特10号晚间抵达议会，发表重要的独立演说。Arribats en aquest moment històric i com a president de la Generalitat, assumeixo en presentar-los els resultats del referèndum davant de tots vostès i davant dels nostres conciutadans el mandat del poble que Catalunya esdevingui un estat independent en forma de república。普伊格蒙特宣布加泰隆尼亚已赢得独立的权利，并谴责西班牙政府在公投日当天派遣警队百般阻挠，还和民众发生暴力冲突。但他也表示，政府团队在经过审慎思考后，呼吁议会暂时冻结独立宣言的效力，希望接下来几周内能和马德里政府对话，达成对双方都有利的共识。La mateixa solemnitat, el govern i jo mateix proposem que el Parlament suspengui els efectes de la declaració d'independència per tal que en les properes setmanes emprenguem un diàleg sense el qual no és possible arribar a una solució acordada。普伊格蒙特的演说获得不少民众支持，他们认为暂缓独立生效日期有助于缓解当前的紧张情势，但有人认为自治政府错失了独立建国的良机。而极左派挺独的人民团结候选人党也表示，加泰隆尼亚独立已无回头路，呼吁政府必须给出谈判期限。Demanem com a mínim que s'estableixi un límit en aquest període obert de negociacions。La CUP l'establiria, el trobaria normal en, com a molt, un mes. Cal fixar un límit. I sobretot li demanem a Puigdemont que el fixi.No podem navegar en la incertesa permanent。面对自治政府递出的橄榄枝，马德里政府似乎也显得兴趣缺缺。副总理萨恩兹表示，普伊格蒙特依旧搞不清楚现在的情势。独立公投早已被宪法法庭判定违法，但自治政府仍执意以此作为对话依据，双方不可能有交集。而总理拉霍伊也将在11号上午召开紧急内阁会议，商讨应对方针。Ni el señor Puigdemont ni nadie puede pretender tampoco.Sin volver a la legalidad y a la democracia, imponer una mediación.El diálogo entre demócratas se hace dentro de la ley。专家分析，马德里政府有许多选择，他们可以维持现状，静观其变，也可以放低姿态，恢复加泰隆尼亚在2010年时争取的税务及财政自主权，或是采取最终手段，祭出宪法155条，收回区域统治权。而普伊格蒙特一方面要安抚区域内渴望独立的民众，另一方面又要想办法和马德里政府对话，如今已陷入骑虎难下的局面。我们今天来讨论，现在加泰隆尼亚的情况。在我们现场特别邀请到淡江大学欧洲研究所的教授卓振宏卓教授，卓教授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在10号的晚间，就西班牙时间，这个加泰隆尼亚的自治区政府主席他做了这个宣布，大家都在等啊。这几天的国际新闻都围绕在这个事情上面。他说，因为1号的独立公投已经给了这个授权，所以他宣布加泰隆尼亚这边他们会签署独立宣言，但是马上他又说他要延缓这个正式的独立建国，因为要跟西班牙政府展开谈判。这个看似有些矛盾，自我矛盾的这个说法，您能不能帮我们解释一下？他的立场究竟是什么？其实他这个就是一个国际上面的一个现实。所以呢，这个结果对于西班牙来讲，对于欧盟来讲，应该是好的。至少就暂时去缓解了西班牙跟加泰隆尼亚之间因为公投所产生的一些僵局。然后呢，就化解了后续发展里面对西班牙啦，甚至对欧盟的一些经济上面、政治上面不确定的一个因素。但对加泰隆尼亚独立的人士来讲，他恐怕就很郁闷了。因为他们奋斗了40-50年为他们的理想，好不容易他们觉得这一次离理想这么的近，啊，结果现在延后宣布那个这个所谓的独立的一个进程里面，对他们来讲，其实，有点
去感受到现实上面的一个残酷了、嗯哦嗯、因为后续的一个发展里面去看，不管是他们自己本身现在西班牙中央政府的一个强硬，经济上面企业的出走、嗯嗯、社会上面的一个分歧、嗯、欧盟的冷处理不介入、嗯、也就是说在内外的一个局势里面，其实他们现在的局势对于加泰隆尼亚未来的独立并不是这么的有利了、嗯哦、所以他做出了一些妥协的一个方式吧，那也就是说看后续且战且走咯，看中央政府明天到底应该怎么样去回应他。嗯嗯嗯嗯。但是我们也看到片里面有一些极力主张要立即宣布独立的人说，我们给你这个时间，你可以跟西班牙中央来谈，但是不是无限期的，是一个月也许是最长了。你觉得会有这样子期限的压力吗？有，就是说他在这个整个独立过程里面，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哦，现在的加泰隆尼亚自治区的这个政府执政党，它不是一个党主政，它是好几个政党、嗯、所以里面它其实被了左派就是坚定要独立的那个、哦、给不能说绑架了、哦嗯、至少它非常的强硬，所以这种强硬的一个结果里面，它就迫使了 Puigdemont 他要去遵守有关独立公投的一个后续的一个发展、嗯嗯嗯、那这个就是为什么你去看在昨天欧洲加泰隆尼亚议会在开议的过程里面，然后要跟主席 Puigdemont哦，之后要宣布有关独立公投的一个后续结果的过程里面，在广场挤满了非常多独立派的一个人士、嗯嗯、我觉得那个所形成的一些无形的压力，我相信他们的议员也好，他们的主席也好、嗯、他其实通通都会感受得到、嗯、所以你去看后续虽然那个让步去宣缓独立进程里面，但是他们公布了一个有点不痛不痒、嗯哦、意义不明的一个独立宣言出来、嗯嗯、所以这种独立宣言暂缓、嗯、第二个不愿意跟西班牙对立，希望能够举行对话、嗯、第三个他希望欧盟能够介入、嗯、第四个国际上面的承认、嗯、所以你今天如果这样看的话，除了第一项暂缓独立的一个进程以外，他可以操控在自己手上、嗯嗯、剩下三个掌控在西班牙欧盟、嗯、国际的那个、嗯、根本就不是他自己能够去做决定的、哦、那这个我只能说他只是一个自我安慰的一个做法。这个事情他们宣布了以后，西班牙政府有非常强的一个反应啊，这也会导致刚刚卓教授说的，接下来要怎么走，是一个重要的变数。我们等一下回来继续谈。